周嘉宇率领八位新晋演员一起主演，号称香港史上最佳流滩运动喜剧《生肖闪避球》。最新讲述周嘉宇饰演的社工杨颖琪为一群问题少女开设深夜体育馆，但无奈面临被取消资金的威胁，为了挽救这个局面，于是将少女们组建为一支闪避球球队，遇到失业前明星运动员郑伊健饰演的刘瑟当教练，让这些有故事的少女们了解哪里跌倒哪里得站起来，在哪里跌低就要在哪里再跌低。今日开始我嚟执，刘 Sir，即系之前嗰啲全部都唔认真噶。官方释出拍摄花絮，八位新人演员们和偶像郑伊健拍戏，还在拍摄空档打唱郑伊健经典歌《友情岁月》。让他当下受宠若惊，嗯，应该是吧。郑伊健也为电影唱 OST， 很有幸的是电影团队和导演特地在郑伊健55岁的生日这天释出动画版的 MV， 还复刻他的动漫角色，不愧是 Sky 哥哥，连动漫版都可以超帅气。不止拍新电影唱新歌之外， Sky 哥哥也有在社群分享要开演唱会的消息，这消息让粉丝们超期待。后来采访组整理报道。